刹车一捏就发出滋滋响，先别急着换刹车片，刹车盘长期暴露在外，容易附着油污、灰尘和金属粉末，杂质卡在刹车盘和刹车片之间，不仅声音难听，还可能影响日常制动状态。我一直用的这款石凯刹车清洗液，对准刹车盘、刹车片部位均匀喷洒，帮助溶解、冲走表面的油污和粉尘。专用清洁配方，喷完等待充分挥发，拿布擦一擦，烦人的噪音没了。摩托车、电动车、汽车都能用，日常碟刹清洁养护，价格很便宜，建议存着以备不时之需。